臭要饭的，还敢来讨要身份，给我滚远点！今日是初3，按齐国律法，流民每月初3皆可入城申请入籍，你凭什么拦我？凭什么？就凭在这苦海县，本官的话就是王法。想要齐国人的身份，可以呀，10两银子拿得出来吗？我一介流民，连饭都吃不上，哪里来的10两银子？看在你每月初3都来烦本官的份上，本官给你指条明路。你要是以流民的身份熬过3年，3年后若是未死，便是天意，本官就赏你个身份。滚！穿越此方天地3年，我一无所有，被判为流民。这3年来，光是为了活下去，便已无比艰难。好在算算日子，3年之期已到。你最好不要觉得我是在轻薄你，你我萍水相逢，冒着这等风雪救你，也算是天大恩情。我只是确定你死没死，我不想拖着一个死人回去。你要带我去哪儿？城外1里地的破庙，那里虽然也冷，不过雨雪进不来。我借了个树屋过冬，但我实在没力气在这等风雪里把你拖上树，所以你只能留在破庙。你能活便活，活不了，我便把你找块地埋了。就这些，你自求多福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文超生。你家呢？没有家，我不是齐国人，在这里没身份，连县城都进不了，哪儿来的家？几时了？你不睡觉，别人不睡。老张哎，你那么凶做什么？我看那娃不是坏人，这3年可怜成这样，没见他偷谁抢谁。囊大的雪，说下就下。明天封山估计打不得猎了。晓得你心里不舒服，最近日子过得难。不过朝生那娃前些日子说了，他跟县太爷的3年之约就要到了。3年之约没银子，他能放流民进县里？你就看着吧，门外那傻小子活不过这个冬天了。放我年轻10年，尚且还能拉他一把。这张老头，贼老天啊，贼老天！没想到吧，这3年我竟然活下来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阿水。没有姓？以前有，后来留在了一座城里。城里起了场火，烧了7天7夜，姓氏给烧没了。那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？我回来想见见爹娘。在苦海县？父亲姓云，叫云子敬；母亲姓苟，叫苟玉。没听过。不过你既然是齐国人，若有身份证明，直接进县城找县令就行。不过看你这副穷酸样，没银子打点，以流金石的尿性，是一定不会帮你的。总之，你要去便去，县里总比这荒郊野外好活。我很多年没回来了，不认识路，也不认识人。与我说何用？我是流民，连县城都进不去。大雪封山，外头找不着吃的，我这几年能吊着命，全靠苟爷云半口残羹。苟爷是谁？我这儿绝没有你吃的。
留在这儿，你只有等死。这是狗爷。你也吃吧。你怎么在这儿？等你。今儿个没打到吃的，回吧。我这儿有兔子，还是蛇？都不是，是蛙。哼，我是老了，但还不至于沦落到吃这种恶心的毒东西。这些蛙有毒，但煮熟就没有了。你不吃，迷姨呢？这么冷的天，你就打算给他喝点稀粥吗？刀呢？这把刀是你藏在那里的。擅自动别人的东西，可不是什么好习惯。你藏了一把杀人的刀。什么杀人的刀？就是把柴刀而已，劈柴用的。柴刀不会磨得这么锋利，刀刃磨薄了，不适合劈柴。而且我在刀上闻到了杀气。你不是要找爹娘吗？怎么还在这儿？衙役不让进。你也是流民？以前不是，现在是了。真有意思，外头这么烈的风吹一夜都没能杀了你，你必然不是常人。那把柴刀我隔三差五的磨，十分锋利，你拿着它，守城门的2个废物衙役拦不住你。10几年了，终于回来一次。我不想把血债带到故土。你运气不错，今天找到了8只蛙，分了张老头5只，还剩3只。外头雪大，今夜蛙汤管饱。你父亲姓云，你也该姓云，为什么不叫云水？我不随父姓，也不随母姓。为何？这事儿，谁问谁死。有些话就像悬在头顶的铡刀，听了指不定哪天就没了命。你虽然命烂，但人不错，我不想害你。今天县城的衙役跟我讲，每月初3，流民能进县衙申请齐国人的身份。你在外面活得这么辛苦，为何一直不去县城内？下月就去。此月未去？去了。上月未去？也去了。最近这3月都去了。那我知道你要杀谁了。我每次去县衙，那些官差看我的眼神就像是在看路边的野狗。在城外活了3年，我吃过狗食，看过树皮，甚至挖过蚯蚓。3年风霜，我落了一身病。若他毁约，我便用这把刀跟他拼命。死前，我想做个人。那条黑狗身上的破衣服，是你做的？当年是狗爷带我来的这里，他救了我的命。这番缘分算起来，你也是狗爷救的。朝成哥，再补。今天过年，你来这儿做什么？过年了，妈妈掏钱请我和姐姐们吃了红烧肉，我偷偷装了点来，请你吃。你一个鸳鸯楼的琴医，这大冷天的跑出来，不怕冻坏了手，弹不了曲子？不怕，我得来谢谢朝生哥呀。
谢我什么？要不是那天在城南郊外碰见你，你随口给我哼了几个没听过的调子，帮我编出了新曲，我哪能在县令寿宴上那么风光呀？这肉就是为了谢你那首曲子的。我一个连城门都进不去的流民，不懂什么音律。我不过是随口一哼，你能弹出来是你自己的本事。县城里的人都在放烟花吗？县城里的贵人们在莲藕池放烟花，热闹得很。火一点，天上就炸成了无数星星。外面风雪大，正值过年，那些值守的人早回去过年了。朝生哥，咱们待会儿可以溜进去看看，没人会发现我们的。小红，要不要再吃点？不了，朝生哥，我今夜吃的可饱了。咦，上次听鸳鸯楼里的姐姐说，那些埋在泥坑里的青蛙味道还不错，没想到是真的。县城里还有人吃这个？一般人是不吃的，但那个姐姐喜欢下厨，还喜欢做些奇奇怪怪的食物。先前炸了10几条捉来的红蜈蚣蘸酱吃，可给姐妹们吓坏了。时候不早了，小红，走吧。朝生哥，看！看，守卫都走了。雪大，快些回去吧。朝生哥，你不去看看烟花吗？不去。那你还……雪大，送你。赏烟花，哼，再大的热闹，与我这流民何干？小子，打听个人，最近有没有看到一个女人，瓜子脸，高8尺左右，身上有不少刀兵伤痕？前几天来过一个女人，不知道是不是你要找的，问她什么也不说，后来自己走了。朝哪个方向走的？她走的时候我不在，但看她伤得重，要么去县城疗伤，要么顺着荒原往东边的赵过去。你要杀我？灭个口，没得商量了。人跟人才有商量的余地，你活得不如县城里的狗。若我是你，早羞愧的自尽了。商量这个词，怎么配从你嘴里说出来？那你来！还有力气吗？你杀的人，你埋。他是来找你的，我果然不该救你，差点被你害死。你果然应该救我，若你没救我，你刚才就真的死了。刚才是你在帮我，你这么厉害，他怎么敢一个人来找你？他当然不是一个人，而且我的头很值钱，超乎你想象的值钱。因为什么？因为我的姓。一个姓能有这么值钱？可这个姓，当年烧了7天7夜都没烧干净。你说，它值钱不值钱？这回好了，能生火做饭的地方都没了，怕是他的同伙很快就会查到这儿。趁热埋了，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。埋不了，就外头这风雪，我出去待上半个时辰就得死。刀给我。埋了？没埋，凿开渠冰扔沟里了。我会在破庙住一段时间。下月初3，我要最后一次去找鎏金石，说不好
下个月这个地方就属于你了。这几天你不在，去找爹娘了吧？找着了吗？明日正午你来庙里，我请你喝酒，来不来？来。老张啊，朝生没跟你一同回来吗？他不来。这娃这么大的雪，就靠着一床破被子住树屋，哪里熬得住啊？下午走之前我熬点粥，你在屋里看好火，别太大了。能喝酒吗？反正都快死了，什么不能喝？这酒只怕不便宜，你从哪儿偷来的？文朝生啊，文朝生，你是有多看不起我？偷？我是正大光明、大摇大摆的拿。武功那么厉害，能搞来2坛好酒，就不能再搞2只碗？晓得这酒是谁的吗？晓不得。这酒是七爷的。七爷又是谁？县城西的地头蛇，山羊湖、鹰钩鼻，手下有几个修行过的武者，练得不赖。这些家伙平日里没少欺负百姓，口口声声说自己是混江湖的，却个个都抠搜的不行。我问他们讨点酒喝，一个个都不肯。于是我就砸了他的堂口，折了他的兵器，扯了他的山羊胡。痛快。后来我揪住他脖领，问他要命还是要酒。那老家伙怕吃不住我一拳，不仅给了酒，还送了我1匹马、1辆车。我装上酒便回来了。我来时没见着马呀。先煮了1只腿，其他的埋在庙后雪地里。那车呢？拆了，马车煮马肉，原汁原味。嘿，你这眼神，莫不是觉得那马车卖了换银子更好？好酒。你不懂这些地头蛇的规矩。马是七爷的，打着烙印，碰了马就是碰了七爷的财。我若转手卖马，前脚走，后脚七爷就能带人抢回来。卖马就是害人。县城里还有土匪？不是土匪，是官匪。刘金石穿着官服，敢明着违背齐国王法，但总得有人干脏活。你不是苦海县的人，怎么会对这些知晓的这么清楚？江湖到哪儿都一个鸟样。不对，阿水，你见过刘金石了对吧？文朝生，我以前不信命的，见到你后，我开始有点信了。你这么聪明的人，若非命运作弄，绝对不会混成现在这副模样。还是昨天那个问题，你找到你的父母了吗？死了。5年前苦海县发洪水，被冲走了，至今没找着尸体。怎么，有隐情？难道不是天灾，是人祸？天灾亦或人祸，已经无法追究了。我想知道的是，明明他们5年前就死了，可为什么这5年来，我一直能收到他们的来信，还一直说他们一切安好。刘金石说给他点时间，他会给我一个交代。这月初3，我随你一同去见他。不怕他骗你？他不敢。阿水，讲讲你以前的故事。我不想说，你也别问了。抱歉，我不该问的，让你这么难受。你能教我修行吗？不能，我练的，你练不了。
你怎么知道？没错，你练不了。我这功夫是寻常江湖套路，得从小练。你这年纪，骨架已经成型，经脉受限，修不了丹海。你想修行，只能去修行圣地，但那地方没关系，进不去。再不然，就是遇到世外高人。但就我观察，你大概是我这辈子见过的头号倒霉蛋。世外高人这一条，建议你不要有所幻想。我谢谢你啊，陆先生，招待不周，千万莫见怪。哎，县太爷这是做什么？来，坐。不知陆先生今日突然拜访，所谓何事？上次的事，大人很满意，这是答谢。陆先生，这是大人的意思。刘县令，新的苦海县县令已经在来的路上，估摸2、3日就到，望自重。陆先生，那刘金氏爱财如命，又胆小如狼，若是他今夜不愿体面，逃走当如何？往哪儿逃？他儿子才8岁，而且忘川的人也到了。如果他不体面，让忘川的人帮他体面便是。听说忘川那边的悬赏榜单天字第1换人了。是换人了，不知道是谁悬赏的，出了10万两。哼，10万白银，黄金，一个人10万黄金，哪家大人钱多的花不完了，搞出这阵仗？不清楚。忘川对雇主绝对保密，但这次来了数不清的高手，是块极其难啃的骨头。往苦海县来了，怎么会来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？被通缉的人叫什么名？没有名字，只说是个女人，身高8尺左右，身上有很多伤。就这些？是。有意思，太有意思了。陆先生怎么看？如果有人愿意花10万黄金，买一个连具体信息都不全的人的命，那这个女人身上藏着的秘密就远远不止10万黄金。好好留意，有线索通知我。陆先生想要这10万黄金，我对黄金没兴趣，但我对那个秘密很感兴趣。那少年还活着吗？老黑每次来讨食，铁盒里的东西都能吃完，但这些天总有剩的。外头风雪这么大，那少年兴许是冻死了。那少年一无所有，连县城都进不来，谁能想到真能活3年？若他没死，不如向县令交些钱，收他做义子。你教他练练剑，未来我走了，你也不至于无人陪伴。你呀，天天担心这儿担心那的，未来你若走了，我便折了这院中的琵琶枝，回燕国剑阁。不过你既有心，这月初3我便带些财物去刘府看看。他若没死，我便送他个齐国人的身份，雇他来家里劈柴做饭，如何？听你安排。狗爷，以前都是我吃你的，今天我也请你吃顿肉。狗爷，狗爷，别去了，他不会回来了。他那么聪明，其实什么都知道。你什么时候走？去哪儿？那么多人找你，大雪封了天地，若是被找到，你只能进荒原。但冬日的荒原没人能活，趁现在他们没锁定你，快走！伤太重了，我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躺在这儿睡觉。你在修行者里绝对算顶尖，这些伤影响不大。你不想走，无非是想要刘金石那里一个真相，但现在不合时宜。文朝生，你觉得真相和命哪个更重要？真相。既然懂得，何必再劝？太爷，很晚了，夫人和少爷等您用膳呢。
太爷，您有吩咐直接讲，长贵定置办妥当。长贵，我这些年待你如何？恩重如山。这府里我就只信你，你帮我最后个忙，我送你荣华富贵。太爷只管吩咐。府中央鱼池的假山下埋了个不进水的包裹，你今夜趁无人去挖开，拿走里面的地图。我这些年囤积的钱财，全埋在北边兴王山，地图上都有标注。你明日一早出发，带着夫人少爷往北跑，走得越远越好。马爷爷，我们到底在找谁啊？傻孩子，我们谁也没找。可是昨天那个叔叔不是说要让我们去找一个姐姐吗？我懂了，马爷爷，我们是在假装找她。真聪明。小杨，你先回去，爷爷趁着雪停再逛会儿，晚些回家。好。马老，黑蝉失联了。急功近利，忘川年年不乏心比天高命比纸薄的年轻人，真是可惜。马老，从丰城逃出来的那个女人，到底什么来头？别问那么多，我就一句忠告，这活儿碰不得。我们来是因为无法拒绝。他再厉害也不是天人，有什么不能动的？忘川这次来苦海县的高手不下100人，当初那把火没烧死他，算他命大。这一次他可没这么好运了。马老这话未免太长他人志气了。好言已尽，你们若想拿命去换阶位，便去试试吧。苦海县不大，地头蛇多，真要找个人简单。这事成了，与老朽无关。老朽年事已高。昨夜来人了。来人？来什么人？这些东西哪来的？捡的。昨夜没下雪，那么长一条条拖拽尸体的血痕，我一个外行都能看出来，更何况是你，至少该清理一下吧。唉，婆婆妈妈的。文朝生，你真以为苦海县这破地儿藏得住人？我去找地头蛇讨酒，没骗口，早就露了痕迹。他们没直接杀过来，是在等。等什么？等着看，当初那场大火没烧死的人，现在是不是真的不行？他们放些蠢货来试探，那我就杀给他们看，看我行是不行。真他妈的帅！帅，等你未来入了江湖就不会这么想了。这我懂，一入江湖身不由己。文朝生，未来你成了齐国人，想做什么？赚钱，修行。就这些。走吧，去找流金石。关下办案，闲杂人等统统闪开！不可伤他性命，他拦了路，脱开便是。本人叫纯琼，来自王城栏杆阁，如今携官印前来苦海县，替换前任县令刘金石。刘金石突发意外，本县令要先行调查死因。诸位若无事，便散去吧。刘金石的事，请给本县令些时间，一定调查清楚。小兄弟，走吧，我们要查案，你在这里待着会影响我们。你是苦海县新上任的县令吗？对，有什么能帮你的吗，小兄弟？我想要个齐国人的身份。
你不是齐国人。我是流民。那抱歉，小兄弟，你可能得跟我们走一趟了。你要把刘金石的死嫁祸给我？怎么会？等查清你确实不是凶手，自然放你离开。齐国人的身份，我也会考虑为你处理。我在县外3年，除了每月初3无法迈入县城半步，真要查我，何须抓我？你只需要跟原来值守的衙役确认便是了。这不好讲，万一他们值班时打盹儿，你说自己不是凶手，总得有个人证吧？他不是凶手，我可以证明。你是？我姓吕，叫吕之命，在苦海县住了30年。昨日我去县外散心，看见过他。你盯了他一整夜？只要您觉着是，那便是了。一个流民值不了这价。本来我也相信他，但现在你来这么一出，我反倒有些怀疑了。碍不着事，他若是齐国人，一直待在这儿，大人查出问题，随时都可以抓他。怪不得刘金石不想走，这县令真赚钱啊！多谢大人。从今日起，去我家砍柴掂水吧，吃喝管够，按日付薪。世上有这等好事？你花了一片金叶子，为一个流民换来了齐国人的身份，只是让他去砍柴掂水。那你觉得我应该让你做什么？我这样的贱命，能让你用金子来换，是有什么见不得光的脏活需要我做？你是命硬，不是命贱。况且你瘦弱成这样，也做不了什么脏活。我不信天上掉馅饼，3年前我信，现在不信了。你花重金对我有恩，但我得把话挑明，花了多少钱就该收多少货。你到底要我干什么？若非得算得这么清楚，你受我恩惠可不止1天2天。除了那片金叶子，还有那数不清的周氏。把这些都算上，你是不是该把命都给我？我家住画廊桥西桂花巷第8间，巷子深，我带你走一遍，下回来莫要迷路，要去就跟上。小兄弟怎么称呼？文超生。好名字。这几年一直是您在给狗爷喂食。你为什么叫他狗爷？他救我一命，我没什么能报答他的，喊他一声爷，还算我占了便宜。从这里开始数，往前第8间，记住是这边，莫走错。黑狗的主人以前是我的邻居，他走后，黑狗跑来我门口乞食，家里不缺吃食，索性就养了起来。粥已经熬好了，先吃饭吧。吴贤，劈开他的肚子。淳大人在找毒药，陆川给的穿肠毒，普通人饮下必定肠穿肚烂，可他的肚子里没有丝毫饮毒的痕迹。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反正都是害命，他为什么非要选择吊死，还特意吊死在大门口？死了不就好了？他死了，秘密也就没了。那位大人要的不就是这个结果？我很担心，这秘密到底是真没了，还是被他藏起来了？那件事干系太大，一旦走漏风声，齐国甚至天下都要大乱。我们是来帮大人擦屁股的，绝不能留一丝痕迹。他死的时间很短，快黎明时才断气，那时候应该有人盯着他才对。去找陆川问清楚，刘金石死之前到底在干什么？还有，吩咐外面的下人把整座县衙给我翻个底朝天。天黑之前，我必须见到刘金石没用掉的那瓶穿肠毒。休息的差不多了，便去柴房劈柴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将大柴全都劈成与那边堆积的小柴一模一样，每日付你50文。若攒得住，1年后便能在苦海县买块自己的宅地。有了齐国人的身份，县令难道不直接划地？有这明律，但从未落实过。
想住得自己买。吕先生，院子中央为何会有一株枇杷树？院中有一棵树，不是很正常的事吗？宅院大，不种树会显得空旷。那为何不多种几棵？你为何忽然问起一棵树？它长在那儿，也没挡你的路。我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它很特殊。刚进这院子我就注意到了，说不上来是什么感觉，但总觉得它不该是树，而该是其他的什么东西。这回是不是捡到宝贝了？燕人虽生于北地，可见惯枇杷，便只见枇杷，不曾想在这极南之地，竟能用真人真眼窥见之中真意，夜不玲珑。如此，也是造化弄人。你要教他吗？这世间无人可教我，我亦教不了任何人。不过这棵枇杷树一直都在这里，它天天来，便天天见，能在那树上见着多少，皆是它的造化。怎么去了这么久？忘川的人昨夜被引开了。刘金石自杀前的一个时辰，他们没有看到他在做什么。忘川的眼线被引开，被谁引开的？今日快天明时，一辆马车借着夜色从刘府出逃，望处分负责盯梢的人跟了上去，以为逃的是刘金石，结果是刘金石的妻儿和管家。他们人呢？处理干净了，3人的尸体在陆川手里。陆川邀大人明日去鸳鸯楼一聚，似有话想单独跟大人说。剩下的人呢？总不至于蠢到全都去追一辆马车。本来是有一群人留在原地盯着的，但那晚发生了意外。什么意外？昨夜有一名忘川的刺客被人撕掉了胳膊，逃到了刘金石的府邸求救，却把人直接引了过去。刚才说撕掉胳膊？对，活活撕掉。所以当时守在刘府门口的人全死了。活了一个，那人运气好，闹肚子去了趟茅房。忘参此次来这么多人，出发时我便觉得事情不大对劲。如果只是单纯帮着大人处理一下事末，好像用不着这阵仗。我想了很长时间，唯一能想到的可能就是悬赏。最近江湖上有些风声，说望坤的悬赏榜上出现了一个大货。我们对于忘川的事情没有那么熟知，更没有势力扎根在忘川之中。如果大人需要信息的话，只怕得找陆川。明天正好见他，我且问问。这些年忘川在江湖上得罪的人不少，若是市井恩怨倒便罢了，怕就怕之前做的事情走漏了风声，传到了盘龙宫里。盘龙宫的那位应该很多年没有管过事了吧？10年骄奢淫逸，天下人皆觉得盘劳宫的那位早已经是个废人。但奇怪的是，这10年来，齐国从王城到地方，一切似乎都被安排得井井有条。如果真是他做的，不会一点痕迹没有留下。大人的担心或是多余的，大人或许应该把精力更多的投入到那件事上。若是成了，1年后大人就能进入栏杆阁深造，甚至……你先回去吧，我再想想。今夜不在树屋了。柴够的话，破庙暖和些。来，搭把手。这些都是你批的？是的。阿水，白天在县衙门口，你一直在看，你发现了什么？刘金石是被人逼死的。你怎么知道？穿肠毒，忘川的招牌毒药，无色无气，寻常人饮之即死，死时肠穿肚烂，内脏溶解，发作极快，而且只对人有用，混在水石里极难发现。既然无色无气，你为何能这么确定它就是这毒药？喝了一半，齁咸。世事弄人，等了3年，我没死，刘金石死了。不过，他的死真的很蹊跷。照新县令纯忠的说法，刘金石是升官发财，根本没有自行了断的动机。这只有2种可能：要么刘金石因私人恩怨被杀，与纯琼无关；要么刘金石的死就是纯琼一手促成的。温朝生，没看出来你还会查案？不是查案，只是简单分析。那你觉得哪种可能性更大？
后者，时间太巧了，一个刚死，另一个立刻就顶上。当然，我没有证据。你今早在县衙门口停住那么久，不也是发现了问题吗？昨夜我去过刘府门口，有个心脏长在右边的女刺客没死透，我追进城又杀了11个人。今早刘金石就死了，我勘察了现场，他确实是自杀，但他是被人逼死的，而且他选择吊死是故意为之。故意为之？为何？他作案用的绳子是拴牛的，绳结打得极其特殊，配合铁钩，哪怕风吹，倒地身影的头也不会轻易晃动。他若只是被逼无奈，府里随便一根白绫就能解决，何必费这么大力气，特意跑到县衙门口去寻短？我顺着他倒地身影目光凝视的方向，在墙角挖出了这瓶毒药。所以，他费尽心思在县衙门口寻短，是为了用尸体做路标，暗示毒药的位置。不对，他的尸体挂了那么久都没家属来收，说明家属大概率也遇害了。他身边已经没有能帮他复仇的人，他这么做毫无意义。除非……喂，能一次性把话说完吗？除非他要等的人就是你。等我？你之前威胁过他，他知道你武功极高，你是唯一一个可能帮他报仇的人。他期望一个陌生人帮他复仇？如果不是巧合，他就只能这么做。新县令上任前，他知道自己和家人必死无疑，狗急跳墙，何况是刘金石这种锱铢必较的人。更重要的是，你虽然是陌生人，但你的确有必须帮他查下去的理由。你的意思是，我找他要的答案和他的死有关？对，前几天他明明知道答案，却非要拖延。现在想来，他是想拖到交接后带着秘密跑路，结果等来的却是要他命的纯琼。他想方设法把这瓶毒药留给你，就是想告诉你，你父母死后为何还能寄信，跟纯琼这帮人脱不了关系。他要借你的手，替他复仇。现在最大的2个问题是，新来的县令为什么要逼死刘金石？这又跟你父母的事到底有什么关系？明日我去见见纯泉。我今日在县城里走，看见屋檐上多了许多黑色的飞鸟，巷子里多了许多隐匿的毒虫。正常百姓生活的世界里，不该出现这些东西。有什么关系？苦海县是我的家，我本来就应该死在这个地方。阿水，关于你父母的真相，对你来说真的比命还重要？对你来说，没什么东西比命重要吗？没有。是吗？前几天是谁跟我说，如果我敢对狗爷不利，要跟我拼命来着？温朝生，你真的会为了一条狗和我拼命？会。帮我个忙。不帮。我都还没说帮我做什么，你拒绝的这么果断。你还能让我做什么？无非就是想让我帮忙查案呗，想都别想。不管是忘川还是其他什么人，我都得罪不起。我现在好不容易有了齐国人的身份，未来前途无限，一片光明。你自己想寻死，可别把我拉阴沟里去。听说了没？新来的纯大人把县衙翻了个底朝天，像是在找什么重要的东西。吕夫人走。嗯。昨日同样粗细的血石木，我足足劈了7、8刀，刚才这一刀却毫无阻力。力气一样，木头一样，变的是落刀时的感觉。还是不行，再来，再来！
会下棋吗？讲讲规则。此棋分黑白，两人对弈，交替落子于这纵横的焦点之上。棋道重在围地，以子划地为赢，地广者胜。若棋子四周的生路被对方堵死，变成了死棋，需从盘上提走。黑白子围地盘，这不就是围棋吗？会下，玩一局，我再去劈柴。你不先手？我喜欢白色。吕先生，那究竟是什么树？枇杷树，南方也有枇杷树，你应该见过。不对，那不是枇杷树。那你觉得那是什么？是剑。不同的人看见的东西也不一样，同样的人在不同的时段看同一样东西也可能不同。对我来说，从前我刚认识他的时候，它是一棵枇杷树，现在也是。如果你现在看见的是一把剑，未来也许就不是了。吕先生，这株枇杷树结过果吗？以前在北方的时候，它每年都会结果。这世道人分南北，树也分南北。树分不分南北尚且不论，人怎会分南北？燕国的人与齐国的人有多少不同吗？我3年虽人在县外，可却看见了很多县内之事。许多百姓穷其一生也赚不到那片您随手掏出的金叶，便是风光也不过刹那，一生困顿求于脚上方寸之地。对他们来说，分南北的又不只是人。以前我从北方来，听齐国的儒生说过4字，讲的是穷则生变。他说，人在穷困潦倒的情况下，就应该努力改变现状，不该为环境困顿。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。吕先生，许多人知道数不清的大道理，可他们还是过不好自己的一生。我自诩聪慧，甚至觉得这个世上大部分人都不及我。可刘金是一句话，一个流民身份10两银子，将我毒死于县外3年。这3年为了活着，我什么都试过了。可倘若没遇见狗爷，没遇见您，没遇见张猎户，我已经死了无数次。有人云巅凌厉，俯身一眼便是人间；有人井底求蛙，翘首100年仍在方寸。穷则生变这个道理没错，但人与人不同，能变不能变，既分自身，也分环境。相比较于人，树就简单多了。如果北方的树在南方能活，按理说也能开花结果。对我来说，人跟树其实也差不多。这棵枇杷树在很久很久以前便不再开花结果了，它大概已经忘记了自己是一棵树。吕先生，您行走江湖，为何要带着一棵树？树无根不活，我当然不是带着一棵树下山，只是山长水远，我怕忘了家乡的味道，走时便折了一根枇杷枝。后来有了家室，在此地买了一套宅子，这根枇杷枝便被我埋在了土中。谁知一场寒雪过后，它竟长出了根，春风一吹，便又成了一棵树。朝生，我在此地已30余年，风尘早已退尽，你怎知我曾行走过江湖？我的眼睛能看见一些常人看不见的东西，譬如和我下棋的时候，您总在想其他事，看得出来，困扰您的事情不少。吕夫人，介不介意跟老友叙叙旧？忘川的人此来苦海县，不是来找你的。秘密，我帮你守了30年，一字未吐。现在，也想请你帮我个忙。县太爷大驾光临，陆河有礼了。此地你我2人，何须再假扮这些繁文缛节？繁文缛节，数百年来，齐国以文治天下，以儒写春秋。县太爷下次可莫要再说这种话了。
若是传到了栏杆阁那儿，太爷这般辛苦才求来的机会，只怕将要覆水崩流。前夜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具体情形我已经告知于县太爷派来的侍卫了。不过嘛，有些事儿还是当面说比较好。那天我送了刘金石一瓶穿肠毒，寻思着让他自己体面，结果他闹出这么大动静来。不留痕迹杀死刘金石的方法有很多种，你大可以等他交接完事务出县城时再动手，可你偏要抢这么一点时间，而且还没做干净。陆川，你知不知道惹恼了那位大人，我们会是什么下场？那你知不知道白龙卫的人出现在了县外，个个都是1等1的高手。苦海县荒芜，你猜猜白龙卫的人为什么会来这里？让刘金石出了城，难道你要我去从白龙卫的手中抢人？所以潘凯公的那位已经洞悉到了什么？他是否洞察到什么根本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不能有证据。若不然，我为何要费尽心思搞来一瓶毒药，把火引到忘川的身上？我难道不知一刀宰了刘金石更为痛快？只是我没想到那刘金石如此心狠手辣，为了反咬我们一口，连自己的妻儿都不放过。等等，你是说那夜刘金石让他的妻儿趁着夜色出逃时？你当刘金石真是傻子？他会不知道忘川的人在盯着守着他吗？不过是拿自己老婆孩子当诱饵罢了。要我说，虎毒还不食子，人能做到这种地步，当真够绝。我其实留了个心眼，那夜早对忘川的人有过吩咐，让他们小心刘金石调虎离山，偷偷潜逃。结果没想到后面还是出现了意外。会不会是白龙卫的人？白龙卫的人藏得很好，其实他们并没有暴露。我之所以知道他们来了，是因为我有特殊的眼线。那些家伙都在县外，没有进来。但凡我不透露消息，忘川的人也绝对不会发现他们。竟有人能瞬间秒杀林子琪的高手！这种鸟不拉屎的地方，就算真的有高人，必然也是隐居客，跟忘川有私人恩怨的可能不大，更不可能大打出手。不过我听说忘川最近天字悬赏的榜单第一发生了变化，有人出10万两黄金要买一个人的命，而那个人恰好就在苦海县。10万黄金买条命，很难理解吧？也不知道到底是哪位大人的手笔。我目前知道的是个女人，有伤，高8尺，其余的线索我也不清楚，也不知道忘川的人是在刻意隐瞒，还是他们确实不知道。你在怀疑前夜杀入县城的那个人就是忘川天字第一悬赏的人？正是。我呢，对10万黄金没什么兴趣，但我这人好奇心重，这10万黄金背后的秘密，我实在是想知道的很。怎么说，县太爷，搭把手吧。你走后30年，生死不知。忘川没了孟婆，十殿阎王很是生气，发动了江湖上无数势力寻你，内部死了很多人。我们这些人，双手全都脏得要死。忘川之中没有无辜，他们因我而死，算消了我年轻时犯下的业障。你呢？此次找我，所谓何事？2年前，我捡到了一个小女孩，当时她昏迷在墙外的草堆里，浑身是血。我马横杀了一辈子人，偏偏就在那时候动了恻隐之心。你要我如何帮你？我要你以孟婆的身份重出江湖，假意杀了我。30年前，我曾向他许诺，不再沾染江湖恩怨之事。马横，你来晚了。陆一天，只有你能帮我了。你在忘川做事这么多年，就没有一个信得过的人？可悲嘛，忘川就是这样，大家的手上都有着数不清的人命，为财而死，为名而亡，何谈信任？我为你保守了30年的秘密，让你过了30年正常人的生活，可我只要10年，看着我的孙女长大，这就够了。你不是去找纯球了吗？这么快就回来了？能看吗？能活吗？能活的话就不用看。能活死不了。
热水。谢了。遇到高手了？算不上高手。都这样了，嘴还这么硬，不算高手，能把你伤成这样？旧伤复发了而已。你见到纯琼了？没见到。我想看看囚禁室尸体，但遇到了一个守尸的人，那家伙是纯琼的侍卫，刀耍得甚是熟练。他死了吗？没死，我刀偏了，砍了他一只手。温超生，你说的没错，刘金石的死确实有问题，而且是大问题。他们给刘金石的尸体做了简单的防腐，肚子上有极为粗糙的缝线，估计是在找那瓶穿肠毒。那些家伙也是蠢，想杀刘金石，一刀宰了不就完了？弄成这副烂摊子。除非他们有不得不这么做的理由。干嘛？你不是说不掺和进来吗？不怕死了？那你听不听？听。这些人不是一般的亡命之徒，刘金石的死明显是有预谋的。我不清楚他们的身份，但能让这群人翻来覆去做这么多蠢事，那说明一定有某种外力在逼迫他们。你想想，明明一刀就能解决的事，他们为什么非得要毒死刘金石？你直接说，不要提问。你让我想，那我只想睡觉。祸水东移，他们要把一些麻烦与注意力彻底散到江湖里去。这些人和江湖上的刺客组织有染，但刘金石只是一个边陲地方的小县令，手里无人可用，跟江湖根本扯不上多大关系。他的生死对于江湖上的那些人而言无关紧要，因此纯琼那些人面对的压力不是来自于江湖，而是庙堂。他们大费周章地保存刘金石的尸体，就侧面印证了这一点。这具尸体最后是要交上去验明正身的。真正有意思的是，刘金石这样的人对于齐国的王下来说，没有比我这个刘明高贵多少。齐国上面有人要管这事儿，无非就是查案结案，上报卷宗，这一切的反常都昭示着刘金石身上有我们不知道的秘密，而且干系很大。听你说话越听越悬。苦海县屁大个地方，哪来的那么多秘密？打赌吗？有什么好赌的？我要的东西你给不了我，你要的东西我也给不了你。你知道我要什么？人缺什么就会想要什么。你这样的人心思太深，命格却太差，骨子里断不甘心像蝼蚁一样苟活。可钱和权这两样我都给不了你。我不是来找麻烦的。你很聪明，不过倘若我真是来找麻烦的，你根本没有扔刀的机会。你是从丰城来的？有事说事，没事滚。我以为你现在的境况就如同落水的狗。我已经说过了，我不是来找麻烦的，我可以帮到你。如果你想活下来，至少应该对我放尊重些。你也配谈尊重？而且我是不是落水狗与你何干？你哪只眼睛看见我需要你的帮助？知道吗？你和丰城的那些人就是因为固执，才会沦落到现在的下场。一场火烧死了多少人，你数过吗？做客你不该提疯子，杀人你不该离我的刀这么近。温朝生，把他腰间的那个挂饰扔给我。谢谢。谢什么？那天喝酒，我也提起了以前的事。我得谢谢你的不杀之恩。看得出来，你真的很怕死。不是怕死，是惜命。有区别吗？有，而且区别很大。
今夜来的人是白龙卫，这些家伙很是难缠，有人死了，其他人绝不轻易罢休。我建议你这些天最好还是不要来破庙为妙。你现在已经有了齐国人的身份，县城里总有能让你落脚的地方。白龙卫又是什么组织？白龙卫是宫里的一股势力，极为神秘，威望很高，连忘川与九歌都不愿与其轻易发生摩擦。那忘川与九歌呢？忘川是纵横四国的天下第一刺客联盟，他们每年会从四国的王室手中花费许多财物购买死囚，再将这些死囚们通过极为残忍的方式锻炼成杀人不眨眼的人形兵器。这些人上到达官贵人，下到市井百姓，只要给够钱，谁都能杀。组织里分为风、林、火、山四旗，其中风从四旗的刺客实力最为可怕，其中12人都是四国江湖中赫赫凶名的存在，武功造诣深不见底。九阴则是发源于西边陈国的一股力量，它是天下最大的商队，势力遍布四国每一个角落，哪里有钱赚，哪里就有他们。最大的商队有多大？才能通神，富可敌国。我对他们的了解也不算深，只能简单跟你聊聊。总之，以你如今的情况，无论是谁都招惹不起，老老实实待在县城里是你最好的选择。我真的学不了你的功夫。你这么想跟我修行？很想，非常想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够强。阿水，像你这么厉害的人，能在四国的江湖中排上号吗？晓不得，我不是江湖上的人。所以，你能教我修行吗？文朝生，我教不了你。不只是我，这个世界上绝大部分的人都教不了你，甚至连传闻中的那些修行圣地的人都不行。上一次你问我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你学不了我的功夫，是因为你的年纪大了，骨架定型影响了丹海。但事实上根本不是这样，你无法修行的根本原因，是你压根儿就没有丹海。你确定？我确定，这种事我一眼就能看出来。但当时我还不确信，因为世上没有丹海的人寥寥无几，10万个人里也未必能找到一个。所以我当时还刻意在你身上摸索了下，最后发现你的确没有丹海。因为这样，我才说你是我遇到的第一倒霉蛋。方才的那名白龙卫之所以如此瞧你不起，就是因为他也看出你是一个完全没有办法修行的人。丹海是人沟通天地自然的途径，人身720窍皆有妙用，但唯有凝练之后的丹海之力，能够激活血窍，释放潜力，使之动如山中旋风，海上惊潮，明则天地，战若神雷。普通人无论如何锻炼身躯、肌肉与筋骨之力，永远无法和天地间的力量抗衡。因此，寻常人在修行武者的面前，传弱如婴孩，毫无反抗能力。你天生缺少丹海，无论后天怎样努力，潜力终究有限。你这人不错，瞒你太久反而有害。真的没有一点办法了？我没有一丁点办法，这种事情本来概率就极小，而我又不是专门开宗立派的修行宗师，对于教导徒弟全无心得。你非要跟我学，我倒是能教你一门道家的养生的功夫。什么功夫？北海当人当年游历天下，在赵国极东处的剑石上刻下了3门自创的奇术，分别是金钱、望语、不老拳。我会的这门奇术便是不老拳。这门奇术比较特殊，不需要丹海也能修习，但效果因人而异，而且只能强身健体、延年益寿，无法让你拥有开山碎石的力量。练了总比不练强。你说的对，我就是这个世上天下第一倒霉蛋，但倒霉蛋也有倒霉蛋的活法。这3年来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想着怎么才能活下来，怎么才能活得更好。与之相比，没有丹海好像也不算什么特别严重的事。睡觉吧，明日清晨我传你口诀，教你引导方式。你说今日来的那女人，修为还在你之上，远胜于我。能看出功夫路数吗？没有路数，她用侍卫的长刀，全是本能的杀人技，但每一招都是挡不住的杀招。幸是她腿瘸，身法不便，我与她缠斗10招，交手1招，输了一条手臂。
而且他身上有伤，还不轻。若非关键时刻他旧伤复发，那一刀斩下的就是我的头颅。吴邪，你15年前入龙阴境，如今却挡不住此人一招。古海县这种边陲之地，怎会有如此可怕的高手？难道是宫中的贵人发现了蛛丝马迹？传闻白龙卫3教头中便有一名深不可测的女流之辈，难道是她？大人莫要惊慌，凡事关心则乱。今日我观那女人穿着破旧，如同流民一般，身上还有许多触目惊心的伤痕，想来本身就带着极大的麻烦。这样的人都与宫中无关，只要入了江湖，什么大事都是小事。你说的有理。今日我与陆川在鸳鸯楼商谈前夜之事时，他告诉我了一则隐秘，说忘川最近天字悬赏上出现了一个大货，价值10万黄金，也是一个女人，高8尺，浑身是伤。现在想来，今日来县衙查尸的人可能多半就是他。只是他为何会对刘金石的生死如此关心？76年前齐国动乱，祖父偏信儒道浩然，不站队不结党，最终丢了官位没了性命，致使家道中落。若此时泄露了蛛丝马迹，牵连了云端上的那位大人物，倒霉的就不只是我，而是整个家族。大人想知道的话，不妨就配合陆川查查。今日我本来没同意陆川的提议，他侍奉的那位大人实在是太危险了，我得罪不起，任何可能节外生枝的事儿我都不想做。真要是跟他凭空惹了祸端，牵连的可不只是我个人。但现在看来，我好像没得选择了。吴邪，明日我修书一封，你帮我送去吧。你今天怎么也变成我这样了？是啊，睡了一觉，有了烦心事。你有什么烦心事？您不该知道吗？我又不是你肚子里的蛔虫，你不说我能知道什么？吕先生，我没丹海啊，不能修行，未来注定只能平凡一生。谁说没丹海就不能修行？我就没有丹海。还请吕先生不吝赐教。你对修行了解多少？人参720窍，修行是人沟通天地大道，将力量凝练在丹海，再利用丹海之力激活血窍，释放人体之中被雪藏的真正潜力，使之迸发出巨大的潜力。话说，吕先生，丹海究竟是什么？是丹田吗？丹田是人参区域的描述，一般在脐下2、3寸，而丹海则是人参720穴窍的经脉连接点，它可以出现在人身上的任何一个区域。丹海虽然真实存在，但并不落实到人的肉身上，更多是一种玄妙的感觉。如果你是修行中人，便能拥有这般神奇的体验。丹海之力能在瞬间贯穿奇经八脉，抵达穴窍，激发潜力。只是世上的人无数，各自拥有的潜力不尽相同。有些人经脉天生堵塞，无法承载丹海之力；有些人天生血窍枯朽，720窍只通一半。这世上的修行者何止千万，能发掘600窍以上潜力的人却不过寥寥。当然，穴窍之说也只是世间大流的修行方式，它只是代表着修行的潜力，并非穴窍通的越多，修为也越高。燕国极北之地有一修行圣地，名为剑阁，其阁主涂山白便穷其一生只修掌间一窍，同样纵横世间。一生只练一式，出山便是无敌。天下英雄不过一合之敌，那是何等快物！吕先生，倘若没有丹海，又如何修行激活血巧的潜力呢？天下大道四通八达，但凡心思到了，何处不是修行？吃饭、睡觉、走路、砍柴。喏，这不才过去2、3天吗？你砍柴难道不是顺手多了？是与从前有所不同，但我想学的修行，是可以让我面对那些真正的修行者，可有自保之力，而不只是沦为他们眼中的鱼肉。修行者怎么了？修行者就不吃饭不睡觉了？都是人，都说不一样，其实都一样。我要怎么做，吕先生？喝茶下棋，吃饭，劈柴。常言道，书读百遍，其义自现。做什么事其实都差不多。世间人都想着修行，可修行的本质到底是什么？又有几人真的想明白？我去河边散散步，你劈柴累了，就来院子里喝茶吧。
我不是在院中吗？喂！喂！你需要这个吗？我可以免费送你一些。怎么卖？君子不受嗟来之食。城里的木柴我知道价格，我花市场价的1半从你这儿买，剩下的1半，我用字跟你换。字？什么字？写的字。要吗？成交。今日我没带钱，明天傍晚太阳落下之时，我带上钱和字，在那里等你。就搬1/3吧，看你力气不大，多了搬不走。一会儿冻死在街上，人命指不定还算我头上。冻死了，算我自己倒霉。我姓程，单名一个疯字。明天你一定要来。没问题，我叫文朝生，明日傍晚县城门口碰面。不是让你不要回来吗？如果我说我担心你的安危，这才回来看看，你信吗？真是有够烂俗的借口。你这人自尊心太重了，我要是你，肯定会赖在那贵人的柴房里，说什么都不出来。被人瞧不起，总比没了性命强。你简直像我肚子里的蛔虫。吃饭呢，不要说这么恶心的话。今天有人来找你吗？今日无人打扰，睡得很好。昨夜的事我琢磨了许久。你说，给纯秋他们施压的人，会不会就是白龙卫？古海县距离王城太远，宫里的手伸不了这么长。但如果是白龙卫，事情就不一样了。目前我能想到的，唯一让纯琼他们大费周章，宁可拐着弯下毒，也不敢直接一刀宰了刘金石的原因，只有一个，就是他们要做的事，绝对不能惊动白龙卫。换句话说，无论是纯琼还是白龙卫，都是为宫里的大人物办事。如果他们之间存在冲突，是不是意味着现在的齐国王城已经是暗流涌动？温朝生，你以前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这里受过伤，18岁以前的记忆全忘了，就记得在县外当流民这3年。你别问我以前做什么，我连自己爹妈是谁都想不起来。但我觉得我应该没什么离奇的身世，不然我要么已经被家族找回去当了权贵子弟，要么已经被仇家灭了满门。只有我这种天下第一的倒霉蛋才不会被人惦记，你说呢？接下来的日子，你得多多提防一下了。不管你是哪方人，让纯琼知道你去动了刘金石的尸体，他一定会心生怀疑。最坏的结果就是他与江湖上那些寻你的势力勾结，届时会引来怎样的麻烦还未可知。一群乌合之众罢了。你小子有钱买酒了？上次你请我喝，这次我请你，钱不多，就买了这一小壶，省着点喝。爽，文朝生，就凭这壶酒，算你有点良心。纯琼那人不简单，你最好不要轻敌。就算他们不是你的对手，可你现在这状态，保不准哪天与人动手时又旧伤复发。大不了魂归故里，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你那么一心求死，那还查什么真相？人死后黄土一泼，过往种种皆化为白骨。你知道与不知道又有什么区别呢？如果你真的很重视这件事，那至少应该先确定自己能活下来。而且，你的那双眼睛实在讨人厌，他们看得太深了。我平生最不惜别人窥探我的秘密。我也不想，但天生这样。我不说，你就当我没看到吧。
我开始后悔跟你这种人交朋友了。有多后悔？有一匹马那么后悔。为什么是一匹马？我刚逃出来时伤势很重，神志混沌，很多人都在找我。本来我没有道理能活着来到这里，是一匹老马背着我穿越荒原，奔袭了上千里，最后赶上一场悲雪，它冻死在了荒原上。我跌跌撞撞入了山，被你捡到。所以如果没有那匹马，我就不会遇到你。能看出来，你遇到我后确实很糟心。不喝了？困了，你自己喝吧。什么说法？来人了，庙北1里外。别找了，在我手里。庙里不是有那么多武器，你非要抢我这把刀？你这劈柴的刀不错，我用着趁手。你用我这把刀，那我用啥防身？庙里那么多武器，你怕没武器用？我不会啊！那就随便拿把刀或者剑。温朝生，你不是想跟我学功夫吗？今夜我教你杀人。我觉得以我现在这个状态，出去跟人干架，纯粹就是送死。你再这么扔东西，我不一定能活着见到那些敌人。无论是在战场，还是在江湖，敌人从不会给你调整状态的机会。刀兵相见，唯有生死，其余的一切都是不纯之物。我不会武功，身体素质也不行。今夜跟着你，应该看不见明天的太阳了。这是你自己的选择，我让你不要回来，你听了吗？你怕不怕？我有点紧张。紧张是正常的，第一次杀人的时候，我也紧张。这次来的人，有一些不是修行者，只是江湖上的寻常武夫，连步伐都不藏。你能听得这么清楚？风大的时候就能听清，但也只能听清一些寻常的动静。有高手或有人潜伏的话，耳朵便不那么好使。这种劲谋对我而言就是必杀，我连他怎么飞过来的都没看到。最好的办法就是压低身躯，尽可能减少被敌人攻击的面积，不让阿水分神。这些人都是修行者，我受伤了，处理他们需要时间。文朝生，听我说，别看弩箭，要去听。我也没练过自己的听力，只怕判断不准确。那就判断准确点。你们谁先死？那姓陆的说，你人头很值钱，杀了你能进风字旗。你来试试不就知道了。
寒冰相系，唯有生死，其余皆是杂念。喝茶、下棋、吃饭、劈柴，皆是修行。身为忘川的人，临场怯阵，实在不该。我行走江湖大半辈子，最是喜欢赌场和情场，不知豪掷了多少银子。现在来看，原来我的运气都是老天爷为我留到了今天。是吗？根据我多年来的经验，人不会一直好运，但会一直倒霉。怎么样？是不是我也很快？你确定自己真的刺中了？他快撑不住了！大水！要不说怎么值10万黄金呢？下手真狠。千驴，把尸体挖出来，看看什么情况。陆先生，这些人全都是被一招斩杀的，全是一招。一招，同一个人吗？同一个人。哼，这回真是找着大货了。忘川这次出动了共计42人，其中35人是火字旗，7人灵字旗。那名使用鱼刺剑的刺客白修宇，半只脚已迈入了通修境。没想到这样的人，竟以如此草率的方式落幕。有找到鱼刺吗？周围都已经摸索过了，没有见到。齐国边防弩军训练有素，可今夜30-40人出动，竟拿不下那1人。咱们得重新审视对方的实力了。虽然远在王城的大人们也不是很关心苦海县的实际状况，但若是死的人太多了，我这里同样不好交差。放松点，县太爷，他若是没点问题，也不会去查看刘金石的尸体。咱们这次来有着一样的目的，我总不会害你。而且，今夜之战固然惨烈，但咱们也不是没有收获，不是吗？鱼刺易进不易出，我看那个女人未必就从此地全身而退了。不怕死你就去吧，雪大，不奉陪了。今夜换作是你，能杀这忘川42人吗？能。所以那人的实力跟你差不多，比我强。从这些尸体上的伤势来判断，那个被通缉的女人应该身上有伤，而且不轻。武者受伤时，1滴的影响可能没那么大，但一旦遭遇1对多的状况，劣势就会立刻显现出来。如果我受了比较严重的伤，估计只能杀掉在场1半的人不到。这还是在白修宇袖手旁观的情况下。那个女人非但比我强，而且极为擅长1对多的战斗，这些都是我不如她的地方。走吧，天这么冷，回去喝口蛇汤。老杨弄了这么久，应该包好了。阿水，胸口这剑怎么处理？我不懂医术，不敢乱拔。
这把鱼刺上的锋刃是倒刺，不能直接拔出来，你得去那头找个东西，勾住我后背显露的倒刺，让这把剑彻底将我贯穿。直接往后拉吗？拉吧，死不了。你忍住！醒了？这是哪儿？你自己去问那个劈柴的小伙子吧。昨夜他冒着雪把你背过来的。我要去买点菜，你自己把药喝了。你身上的伤势太重，我医术有限，只能帮你暂时缓解一下。未来伤势若是爆发，能不能活，看你自己造化。我一直觉得我的命已经是天下第一硬了。昨夜背你来，我后背棉衣全给血湿透，连我都没想到你能活下来。修行者的体质是不一般，跟修行者的体质没有直接关系。昨夜那一剑本该穿心而过，天人境以下的修行者若是被一剑穿心，没有半点活路可言。但我修行过不老拳，我可以凭借这门奇术一定程度上调整五脏方位，而且不老拳本身就对修复身躯的伤势有所裨益。一门奇术便有如此妙用。这样说的话，创下这3门奇术的北海道人，修为又到了何当地步？天际楼楼主苦寻21年，才在藏仙渊见了他一面。仅论到一盏茶，便断言天下能与其交手者不过10人。但这老道生性慵懒，云游四海，不沾是非。若是无缘，寻常人根本见不到他。这就是你嘴里所说的世外高人吧？谢谢。难得能听你跟我道句谢，不过好像真的没有必要。你帮我挡了一剑，我还了你一剑，我们算扯平了。没点默契。我是让你给我些钱。你要钱做什么？买酒。你现在这情况，能喝酒？喂，钱还我！大白天县城里那么多人，你觉得现在出去合适吗？能不能消停会儿？那你去帮我买。出门往右去，1里内就有一家酒铺。你怎么知道？出门往右是画廊桥，桥那头我都没去过。我闻到的，那家酒铺最香。我口渴了，快去。不要出门惹事，不然给吕先生招来了祸患，算是恩将仇报。真爽。也不知道你一个女人怎么就这么嗜酒。喝了酒，伤就不痛了。所以酒这东西，天下第一行。说的有理，那我陪你喝点儿。不喝了，不喝了，我还要劈柴，你自己喝吧。喝完就去睡觉。真喝不得了，我喝不得了。你想喝，我把活干完，晚上咱们再喝。文朝生，我姓凤。你说什么？你做东？
对，我做的。我逗你的，我听到了。你说你姓……行了，你快去干活吧，我自己再喝会儿。那我去了。记住，刚才那件事别跟任何人讲。如果你不想死的话。这么危险，那你还跟我讲？不是你上次问我以前的事吗？现在知道了又后悔？后悔个屁！我干活去了。而你注定是我的心头血。朝生，隔壁那院子是狗爷以前的主人房卫留下的祖传地产。老范走后，我念着旧情，每年都暗中替他把地税交齐了，所以那宅子到现在也没被官府收走。里头虽然破败了些，但总归是个能遮风挡雨的地方。你若是不嫌弃，拿着钥匙去那边找个空房间暂住吧，也免得夜里再到处折腾。多谢吕公。昨夜的事，谢谢了。谢什么谢？我干了一辈子这个，叫我去做些其他的，还真不一定这么顺手。昨夜那小子也算是有些狠劲儿，檐上阴鸦，巷内苍虫，他该是都看见了。那小伙子什么来头？这年轻人是3年前突然出现在古海县的。我与夫君在此地落脚了这么多年，没在之前见过他。哼哼，身上无半点修为，提着柴刀，背着人，一步不肯让，要跟人家干架。我人老了，最是见不得这等少年的义气，也不知是羡慕还是惜才。若是你们不曾收留他，我都想收他做徒弟。那年轻人没有丹海，你教得了他？教些杀人术还是没有问题，未来在江湖上行走，能防防身。老马，这少年虽然没有丹海，却是个不得了的好苗子。夫君点了他一下，未来若是开悟，前途不可一般而语。莫要用人间凡术误了人家前程。小的你担心什么？我如今自己都不想在忘川混了，还把别人拉进来做甚？老朽4国江湖纵横了大半辈子，也有些本事，能传不能传，皆看缘分吧。是那少年吗？是，他常在沉沙河畔与面湖边散步，看看水，也吹吹风，10几年来皆如此。他多少年没练剑了？30年。认识你之后，他就不练剑了？也可能是不需要练剑了。当年仅凭一根枇杷枝，便拜了风子期相思白露无极的剑阁天才。若再磨剑30载，未必不能拜了那一指断江的轩辕老人，一主天下第一。相识30年，夫君从来没提过这事，他是真的没了兴趣。谁爱是天下第一，谁就是吧。那轩辕老人独守枯碑180年，难道就不寂寞吗？时间差不多了，我要回去做饭了。昨夜的事你真的处理干净了？这么大把年纪，可别惹一身骚。对我们来说，还有比杀人更顺手的事儿吗？昨夜看见那小伙子踪迹的人不多，对老朽也没什么防备。杀了便杀了，谁会在意少了几个不成气候的亡命之徒呢？关于你的事，我想回去与夫君商议一下，晚些再答复你吧。反正你已经等了这么久，也不急这些天了。打听到了吗？目前还没有消息。苦海县这等偏僻之地，有学子能高中栏杆阁，绝非小事。再者，他去年因违规被慈明返乡，按理说动静应该很大。但我今日在县中盘问时，竟无一人知晓此事，当真奇怪。能考入栏杆阁的人，不可能不懂规矩。如果他真的犯了大事，栏杆阁哪能让他说走就走？而且我请族中长辈查过，那名遣返学子的消息几乎被抹得一干二净，这太反常了。但不管怎么说，他是回来了。苦海县不算大，慢慢排查，一定能找到他。到时候我就能知晓栏杆阁的考核事宜，这是我拿到栏杆阁入场券，帮家族把失去的东西拿回来的唯一机会。白天跟人喝了酒，误了事儿，喏，补偿你些柴吧，不能白让你等这么久。爸，
8个字，第32文钱。好字，你这字入了画境。若是去王城，少说是个书法大家，为何要在这巴掌大的地方落魄？我宁可写字不要这么好。谢谢你的禅。朝生啊，你最近……我最近挺好，米姨。新县令上任，我拿到了齐国人的身份，还找到了一个不错的差事。那就好。我家那小子若是没有从军，现在也该是你这般年纪了。算起来，他已经整整7年没回家了。米姨，齐国军旅管政如此严格吗？几千里的路，哪儿说回来就回来。这几年给我们寄信，字真是越写越漂亮了。哎，朝生，你识字，来看看长公写的信。这字毫无戍边武者的锐气与杀气。长公小时候最喜欢。长公已经7年未归，这种假造家书的手段，竟和阿水的遭遇一模一样。老张他们只是最底层的普通猎户，为什么要花费精力对他们用这种牵蛮手段？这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？天天紧盯着这些没用的东西看。长公哥的字的确是越写越好看了。老张，我给你们带了烧鹅，你不吃点儿？不吃了，我来的时候吃过东西了。晚上新雪还要下大，我早些回去。哦，对了，米姨，这封信借我几日。长公哥写的字真的很漂亮，我想临摹着练练字。我想知道的是，明明我的父母已经死在了5年前，可为什么这5年来我一直收到了他们的来信？我宁可写字不要这么好。字真是越写越漂亮了。到底藏着什么秘密？阿水，你以前是不是从过军？怎么突然这么问？一封从军者寄给自己父母的信，都是些简单的问候，没看出什么异常。这跟你刚才的问题有什么关系吗？你真没看出什么不对劲？你讲不讲？不讲去睡觉。这封信的主人本来应该是一名士族，但你看看这字，这根本就不像是士族写出来的。这股字里行间的养尊处优感和独有的书生味，绝对是模仿不出来的。所以，这封信和当初寄给你的那些属于你父母的信一样，都是假的。还有吗？我不知道。我之前也遇到了一个人，书法很厉害，但默默无名，没有靠这个赚钱，甚至1个字4文钱卖给了我。我自己本来就是对于书法很有研究的人，那人虽然看上去落寞，但绝对算得上书法大家。你不是流民吗？这么了解？我是流民，但不是瞎子。我总觉得最近好多发生的奇怪事情，冥冥之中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有些东西知道了就是催命符。那座城里死去的人已经够多了，他不是个勉强求生的流民，何必把他拖进这必死的深渊？就这样吧。也许只是你多想了，苦海县这个地方都是些无关紧要的人，偶有联系，兴许都是些巧合，哪里来的这么多阴谋论？你在笑什么？你知不知道，你刚才眼睛里有火？什么火？一场大火，你想说又不肯说。那我来说，你听着。无论是你收到的假信，还是张猎户他们收到的假信，应该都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想要确定这背后究竟是不是有一只大手在操控一切，方法也很简单。咱们只需要找到其他一些从军者的家人，又或者你当年离开苦海县时有没有随行的朋友，他们的家人应该也在苦海县。
只要找到这些人，就能够印证我的猜想。想清楚了，只不得你先开些什么，发现些没烧干净的余绰，火就这么烧到了你的身上。所以你好好养伤，伤好了，到时候就能保护我。你一个大男人，要我一个女人来保护，不丢人吗？你又不是没看见我的落魄，丢人总好过丢命。而且你和吕先生不同，他对我有恩，也不欠我什么，我当然希望能在他面前活得有尊严些。至于你，你欠我一条命，还有一壶酒，所以你保护我是理所应当。哪天若是你挡在我的面前，我一点也不惭愧。我以为你能在苦海县外以流民的身份活3年，必有过人之处，至少会些奇淫妙计。但现在看来，你的过人之处就是你足够无耻。我以为你早就发现了，毕竟这种特质很难隐藏。明日我给你3个地址，你且去看看。已经过去很多年了，我也不确定那些地方还有没有人住，住的人是否还是当年的那些人。回来的时候记得再带2壶酒，不，3壶，我一个人喝2壶，还是那家。不是该你请我喝吗？好啊，你给我钱，我请你喝。花我的钱请我喝酒，你太无耻了！跟一个无耻的人相处，那我也理应变得无耻些，不然占不着便宜。俗话说，酒是穿肠毒药，色是刮骨钢刀。你现在有伤在身，喝酒太多不利于伤口愈合。不是，穿肠毒我也照喝。买2壶，我不喝，都给你喝。照你这么个喝法，我什么时候能买得起房子？买房子？你这么想不开？这钱留着喝酒吃肉，岂不痛快？一天50文肯定是不够了。好在劈了这么多柴，吕先生要不完，我可以去寻人卖些，有点额外收入。如今我身体也比从前要好些，回头劈柴熟练了，一天能省下1半的时间，就可以去县城里找点其他的事儿做。你不是说自己对书法颇有研究吗？可以去风月场所卖字啊，好多贵人就喜欢显摆一下自己的文人气。你若是字真写得好，说不定被哪位贵人看上，钱不就来了？不行，我是对书法有研究，但入不得殿堂。只是棋形好看，字里行间写不出自己的风骨与韵味。而真正喜欢书画的人，往往都是喜欢内在的神韵。我这样的半顾子，苦海县穷乡僻壤，真正赏识书画的大家又有几人？你就是想的太多。明日你有空不妨去试试，真赚了钱，我1分不拿，请我多喝些酒就行。大晚上怎么触景生情了？有些不舍。我曾向你许诺过，不再沾染任何江湖之事。我忘了。既然是老友找你，那就帮忙，不过是简单的人情债，该还就还了，有什么难以启齿的？天下很大，如果你觉得倦了，出去转转也好。朱老大，15的尸体找到了，被人一击毙命。尸体带回来了吗？带回来了，埋尸的人不是很专业。13，来看看尸体。啧啧，被砍成这副模样，这是多大的怨气呀！15的武功高过我，竟然被砍成这般模样。朱老大，那从丰城出来的女人到底是什么来头？不该问的不要问。有关他的事情很麻烦，非常麻烦。丰城的消息现在都还被封锁着，上尉也是第一次这么严肃，连龙不飞将军都被惊动了。丰城一事据说牵扯到了王世忠不得了的存在。要不换我去跟他聊聊，我嘴甜，定不惹恼他。小七，你嘴甜也架不住人家刀快，先别去惹他了。咱们此行一来，重点是查清楚刘金石的事儿。密报称，2月前有封信从苦海发往赵国，想过边关少不了县令的印事。我本想找刘金石盘问个明白，谁知偏偏在这节骨眼上他暴毙了。要说这里头没鬼，谁信？苦海县这根边陲穷苦之地，突然一下出现了这么多忘川的高手，还有那个新来的县令纯秋，过往没有任何政绩，突然就被发了一纸官文，让他来这里任命，实在是太有意思了。所以才说这次的事情难做。
能随随便便就安插一外人进入齐国的官场，可见让纯雄来苦海县上任县令的人在王城有着怎样的权力。白龙我也并非什么事吧都能查，尤其涉及往事。6年前的狄班长何等威风，只差临门一脚便能登天，最后却仍是落得那般下场。我困了，13去把尸物埋了吧。到底跟了我这么久，虽不听话，倒也没做对不起我的事，让他暴尸荒野实在不好。还是剑吗？又不像了。除了剑，好像还看见一个盘坐在树下的少年郎。吕先生，我有一事想同你请教。关于修行，吕先生还会读心术？世间哪有这般神术，能钻进人家的脑子里去看人家在想什么？若真有这般神术，那些达官怪人们可要每天睡不着觉喽。你现在吃喝不愁，找我当然是为了修行之事。吕先生慧眼如炬，我虽然如今劈柴顺手了许多，但直究没有真正跨入修行。对于修行中的许多事不了解，譬如境界，或是如何辨别敌人的强弱等等。天下武者修为分为了5个境界。初入修行时，通过外功与内功对肉体的锤炼，让意识能够调动全身气血游走如龙，此为班瀉。武者调控全身气血，便开始炼精化气，将气血的强正辐射至四肢，拳出如雷，行走如风，配合步伐，身形可如飞鸟一般轻盈，被称之为青红。青红之后就是龙吟，气血之力向内蔓延，滋养肺腑，激活血窍，使之能够成为天地道运的容器。当血窍之力凝练精湛后，天地道运会反哺人的肉身与心魄。此刻起，血窍中的潜力开始渐渐雪藏精炼，返璞归真。此般境界便是通幽。通幽之后便是第5境，称为天人。这类修士几乎已脱离凡人范畴，举手投足皆有天地道运相现，缩地成寸，继子习鸣，忽为风雨，息如雷霆。吕先生，天人之后还有修行境界吗？反正接触不到，问那么多做甚？还望吕先生为我解惑。虽诚如先生所说，这些东西我这样的凡人这辈子是接触不到了，姑且听个乐子。世间天人境的高手本已极少，几乎都在4国的修行圣地之中。对于这些人而言，人间事无法再让他们动心动念，全都蛰伏于道运深厚之地，细细品悟自然宇宙之宏伟，企图让自己的修为更进一步。世人传说，在天人境后还有惑我与自在。陈朝佛国的人将自在称之为如来。至于如何感知对方的境界，这就全凭经验与直觉了。日后你接触的多了，不需要与人动手，也能大致感知对方的气息境界相较之你自己如何。吕先生，我还有一个问题，您如今是何等境界？我自己也不知。我一个连丹海都没有的穿越客，在这人命如草芥的世道，能活下来都算命大了，断然也成不了吕老那般深不可测的人，还在这操心什么天人，问什么如来？我是自由行走的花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我是自由行走的花。